这里面都有那个防水贴条贴住，双边固定住。然后里面我们看一下整个全部，这边边条都用边条修饰住，还有这边贴条，这边呢本来掉下来的，现在已经把它装上去了。然后三角框这边有个三角框，然后它整个下来，最下面的边缘也做好了。那现在看上面帽子的部分，帽子这边的布要重新换过，然后所有的贴条全部再把它贴上去，边缘装饰条。你看这个会很粗哦，那是因为那是以前的贴条会比较粗。现在贴条都是像这么细的，那以前的贴条大概是这么粗，但是因为要盖过你那个本来压胶的地方，要把它盖住才不会看到痕迹，所以我变成用2层的那个贴条把它盖起来。那这些袋子里面已经重新全部再粘贴好了。所以它是可以放东西的，没有问题，不用怕它掉，因为它里面第一层是双面胶粘着，第2层在这个装饰条上面再加一个贴条，所以它有3层的那一种固定，包含下方跟侧边，所以它可以放东西没有问题。那记得，因为这个已经是加这个，其实它有防水贴膜都已经老化了，所以不要当做那个雨衣使用了哈。那其他的该帮你装饰好的时候，贴边装饰好的时候都已经贴好了。